KJ 的那个 KC02改马路逊的1403的枪托。这支改好，应该是3年前改的吧？应该有3年了。这个位置是要填补它原本的1403这个位置，所以又多加了一个木头块，不然那个位置会有一点空虚。这个是光这个托在挖的话，是还花了蛮多时间在挖的啦。它原本大概是长这样子。就很多地方都把它挖掉了，然后，因为当初1403来讲的话，它二手价不是很好，因为它主要它的系统的关系跟那个塑胶，它那个外管跟这个膛座都塑胶的，所以当初它的二手行情不是很好。那这一支因为是留很久了，所以我想说，因为以现在来讲，几年前那个 KC02还蛮流行的，那我就把它改成 KC02的内购。那里面有再稍微垫过高度，才可以符合它这个锁点的高度。这个木头在加工、在挖的过程是用电科比去挖的，好像因为那时候也是有戴护目镜、口罩那些的，但是因为它加工过程太长了，抽空机什么有在打，电风扇也有在导那个，把空气导，不要导向我的那个头就对了，但是还是去看了一次眼科，因为那个他那个护目镜戴着，他就好像木头屑还是从旁边绕进去那种感觉，好像还绕不止一个，所以这个在加工也算蛮那个眼睛还蛮惨的啦，被弄到，然后它的那个托原本的精油没有到很漂亮，所以有把它全部再磨过一次，然后再重新上精油，所以目前它的颜色有比较没有那么厚重的感觉。这把其实之前就有 po 在网拍了，但是那时候是还没有处理到表面处理这一块啊，所以颜色看起来会比较深，因为它原厂好像有把木头再染深一点。那目前这个颜色是木头的原本的颜色。
位置，就是那个刚刚讲的那个位置，把它填起来，不然螺丝锁上去一样是会有空格在。